这些已经一天一夜了。哭！陛下驾到！三姐，三姐，长清，把陛下扶起来。是。 原来如此，陛下昏迷，我一直以为是中毒，没想到确实有人在陛下颅脑中行针。如今针已拔出，陛下会怎么样？黄伯父，陛下，先王，你见到朕很惊讶吗？ 父皇，人知错了，起来吧，长清。父皇，我不负责任，何时走到了这般境地？ 你还当我是你的父皇啊？你又何时将我当做儿子？普天之下，唯你独尊。其余的，只是普九你暴走的砖瓦，是唯你撕咬拼杀的犬马，是无关紧要的尘埃。天生眷念了，偏叫我托生在皇家。 可出生一只赤兔，豺狼一回，虎子而亡，生在宫中二十年来朝秦夕地，如履薄冰，叫我唯恐不安的，竟是我的父亲。今日之果，难道不是你咎由自取吗？ 说得好，难道是我咎由自取？也罢，今日一死，胜过来日无尽煎熬。 父皇，没想到吧？即使是无寸铁的阶下囚，亦不会任由你摆布。乖乖交接忠义。我恭敬，贤为士，若有来生，身为猪狗重置，身为强盗吉儿，此生世世，永不生在皇家。